饭后来一份甜点补胃，感觉超满足。甜点好吃，但做起来太复杂。今天我们介绍的广东甜品冰花炖蛋，就是一种简单又美味的养颜甜点。浓浓的蛋香，又滑的炖蛋，根本无法抗拒。准备材料：全蛋2只，蛋黄1只，牛奶350毫升，黄冰糖40公克，香草精四分之一茶匙。一、将全蛋和蛋黄混合，搅拌均匀备用。二、将黄冰糖倒入牛奶中，小火加热，不停搅拌，直至冰糖完全融化。三、冰糖牛奶离火，在旁边放凉。四、将冰糖牛奶倒入鸡蛋中，不停搅拌，再加入香草精。五、用小孔滤网过滤，平均倒入三个碗中，去除表面的气泡。六、用锡纸盖住，煮滚一锅水，将冰花炖蛋以明火中火蒸12分钟，或者预热蒸焗炉至100摄氏度蒸12分钟。七、蒸好后关火，等待5分钟再打开锅盖或炉门，可趁热或冷藏后享用。